小旺财，我在这呢，来抓我来呀！该死的啄木鸟，给我站住！看我给你吸出来的！就你在这上还要抓我？看我跟你安排个大地红，嘿嘿。不是咋地？哈！啄木鸟，你个老六，太不识揍了，竟然赢我！看我如何反击的！我也送给你一个，嘿嘿嘿，小样的，这回给你扎成秃毛了。好像哪里不对劲呢。小伙子，你不该出了，妈线失算了。小旺财，你个大笨蛋，别追了！该死的啄木鸟，你给我站住！看我抓住你的！哎呦我的妈，快跑吧，火车来了！滴滴啵啵，扑卡卡，扑卡卡，扑卡卡，咋的？你个老六又被你给耍了，你给我站住！扑卡卡，扑卡卡，差点气死我了！咋的？火车鸣笛声，一定是啄木鸟干的，又想忽悠我，看我不笑死你的！不是咋的，这回是真的！哈！小旺财撞蒙圈了吧？来追我了呀！该死的啄木鸟，你给我站那嘎达，看我不收拾你的！嘿嘿，我快点跑，你是抓不住我的！小样的，进这里边了，看你往哪跑！嘿嘿，上当了，投1块钱币，开始接冰块！哈哈哈，太冷了，咋回事？操你，你个老六，给我冻成冰块了！嘿嘿，我给你扎开它！这下完蛋了，鼻子不好使了。阿 Q， 万万，狗哥，你在这干啥呢？老弟呀，我鼻子不好使了，没有嗅觉，你能帮我找一下啄木鸟吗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，我帮你嗅嗅。他在这边呢。该死的啄木鸟，你给我出来！喵了个咪的，我拿你鼻子，你应该刚睡着。狗哥，啄木鸟在这呢，在这呢。万万，啄木鸟，你给我站住！哈，嘿嘿嘿，这个傻狗又上当了。狗哥，快看，啄木鸟在那呢，在那呢。在下边，该死的啄木鸟，我来了，看不抓住你的，开启降落模式。妈亲，我的伞帽怎么不见了？哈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